Forklift 那个是一个超快速的文件传输客户端，支持多种协议，例如 XMPP、亚马逊 X3 网站、谷歌硬盘等。本地和远程比较和同步文件，只需单击鼠标即可将其另存为收藏夹并接收文件。即使在远程连接上，也可以轻松阅览和编辑文件。只需使用键盘即可高效地访问应用程序、收藏夹和命令。用一组强大的重命名选项重命名并处理文件。使用 Forklift 只需将文件拖放到服务器同步文件，或将服务器原装为光盘。可以随时启动黑暗模式。Forklift 是适用于 MacOS 的最先进的双重文件管理器和文件传输客户端哦。